装上去。前面有缝，这边有个缝，从缝里伸进去。看见了吗？装上去，然后把这个卡钳，对，把那个板对准这几个螺丝，然后装上去，安上就可以。装上去以后，这几个六角剪一下。同样装上次钉板，也是两条卡住，把这个三节你用的时候就那个地方一抠，它就压下去了，这样是不是就压下去了？